老演员碧螺春，明白了吧？今天要干嘛？技术输出。视频开头的那个扣哆扣哆的声音，大家也已经听到了。我面前摆着两个5000R 9665 AP Racing 的卡钳，设计和加工绝对是全球金字塔的顶端。因为这一块我们行业人大家都是肉眼可见的，你不用去讲什么什么日本品牌，什么什么美国品牌，这个差距至少来说，我认为甩开了很多条街，并且到最终货到消费者手上的价格，它又非常具有性价比。相信于国内很多痴迷于5000R 性能及5000R 超高的性价比的玩家，都在被这个声音所困扰。那我们聪明的中国人就发明了桌上的这一套东西，卡簧，就是8根弹簧，之后再把原装上面的铝格片进行 CNC 加工，之后把这个弹簧卡进去，非常严实的卡住刹车片，让刹车片没有在里面哐当哐当的声音。但是呢，这一点影响了5000R 这一个浮动刹车片的结构。那这个刹车片的浮动结构，英国老外设计的初衷其实是为了整个刹车片在高温运转的情况下面，能够通过一些跳动进行一些散热。其实逻辑是正确的，但是往往我们中国的消费者对这一块产生出来的异响是不能接受的。那像这个5000R Pro 的9665，我们公司每一年出去的量接近于200吨，可以排得上卡钳前3名了。但是这一个异响，除了纯跑赛的那一帮哥们儿能够接受，其他基本上民用上面是没人能接受的。因为在整个车的行驶过程当中，这个扣哆扣哆伴随出来的声音会导致你对底盘的所有的一些零部件造成很多的误判，你以为是哪一个螺丝没有上紧，或者是减震器是不是弹簧松弛了，预压没有到位，你会怀疑到各种上面，之后你就会对你自己的驾驶不可以满力输出了，知道吗？你心中已经开始慌了。那所以呢，街道想使用5000R 的朋友，为了避免掉这一个扣哆扣哆的异响，基本上都会加装这一套弹簧附件，相当于是做卡钳进行一个改装。但你要知道 AP Racing 对于现在国内加装弹簧这么一个行为，其实就不给予质保了，在每一个卡钳上面全都贴好了一个封条。我来把这个封条读一遍给你们听一下：禁止对卡钳进行任何修改，任何修改均会对卡钳结构和安全性造成影响。赛道使用请务必装配通风散热系统，且每站赛后进行保养更换密封圈，否则导致可能有安全隐患。这3行字浓缩一下的意思就是，你加装弹簧之后，我对这个卡钳就不进行任何质保。那这个矛盾到底怎么解决呢？今天我老何来帮你解决，通过第3代最新的 Alpha RT550的刹车片，直接让你既拥有质保，又不会产生扣哆扣哆的声音。我面前放了4款刹车片啊，品牌分别是 Alpha、Endless、Road Racing、Peggy 的 Racing。Alpha 我放的是 RT550的刹车片，而不是 RS830 的刹车片。因为什么呢？因为困扰这个声音的绝大多数都是在街道使用的情况下面，在赛道上面这个声音大家根本就忽略不计了，所以我才会把 Alpha RT550 并且是第3代的 RT550 配方拿出来说事儿。从 Alpha 的 RT550 上市到现在，应该来说是第4年，这个是第3代的 RT550，初始摩擦系数还是0.48，并没有提升多少，但是在整个衰退上面提升了0.02个缪。以前 Alpha RT550 最高温的热衰退是到达0.38缪，但是现在已经提升到了0.416缪。而阿尔法的 RT550 又是整个阿尔法的配方体系里面销售维度最大的，因为它初始摩擦力强，街道上面性能比较好，适用于街道快走，但是又没有噪音，又没有粉尘，所以广大的国内改装市场的评价就是85%的相似度于 MX-72。但是 Endless MX-72 的配方基础和 Alpha RT550 的配方基础是不一样的。Alpha RT550 属于石墨低金属，所以它的金属含量并没有 MX-72 这么高。但是这一点我们要佩服 Endless， 它能够在高金属含量的配方基材下，还能够把噪音控制得很好。但是这个玩意儿噪音真的是见仁见智，在不同的车、不同的盘上还是有差别的。而 Alpha RT550 表现是相当均匀的。那既然有85%的相似度，而那15%的差别却是2个维度非常大。MX-72 在热衰退上控制的比 Alpha RT550 更好，而 Alpha RT550 在静音和粉尘上控制的又比 MX-72 要更好。那现在对于 Alpha RT550 最严峻的一件事情就是提升热衰退。目前来说，这个第3代是正儿八经的做到了。而这一次我们又顺道做了一件事情，就是把整个刹车片的外形尺寸做了重新的细化和量化的修改。现在来说，我来给大家对比一下这4款刹车片放进去声音的对比。那现在我们先放一下 Endless。
那接下来我们再放一下 Frodo Racing， 这个是全球摩擦材料的创始者，并且是 FIMAS 标准的制造者。所以在 Frodo Racing 以外，所有的品牌都是按 Frodo Racing 的原图纸来进行一个标准的。所以你知道吗？这个如果它小了，它也会小，它也会小，跟着都会小。但是往往还有一些自己会动小聪明的品牌，比如说某一些日本品牌，还有一些美国品牌。这些品牌不单单是在整个钢背尺寸上给你来一道缩水，在整个热压的摩擦材料尺寸上再给你来一道缩水。所以像那一些尺寸缩水的，我刚刚说的2个品牌，他们的片放在里面，这个框量更大，声音就更大。我们把 Frodo Racing 放进去听一下。那接下来我再放最后一块刹车片，德国的 Peggy Racing。那这个也现在是和 Frodo Racing 基本上是咬着的竞争对手。那前面3个声音大家也就听完了，最终听听它的声音 Alpha RT550。左右怎么掰，上下怎么按，前后左右没有任何声音。所以现在你们知道了，我之前每一批次9665、9660入库之后，基本上都要把这个铝块全部拆下来，一半进行 CNC 加工，就是为了配弹簧的这一类玩家。那接下来这些东西全部取消，以后只要配 Alpha RT550的刹车片，在5000R 的卡钳里面，你既不需要加装任何弹簧，这样你就可以保留质保了嘛，对吧？又不会产生扣扣的声音。那既然有了9665 25毫米的刹车片，那自然就有了6269 30毫米的刹车片。6269走街的兄弟们有希望了，再也不用享受那扣的声音了。那最后这4款品牌的刹车片依次摆在桌上，我再来给大家探秘一个有意思的东西：钢背的厚度。来，我们看 Peggy 的 IST1， 这个也是国际汽联的 GT2、GT3 上面的一个标准皮啊， 5.0， 钢背厚度 5.0。 那我们再看看欧洲 Frodo Racing， 也是国际汽联的认证皮， 5.9、6.0， 最小还是能到 5.9， 那其实就是 5.9。 我们再看看 Endless， 因为我们这套是 N35S， 在拉力中的口碑比在场地赛的口碑还要好，场地赛的口碑倒反而一般， 6.9、6.8。我们现在看看 Alpha RT550， 只不过是一个街道性能皮， 7.0。 所以最后呢，我把这个问题抛给你，刚才的钢背你看到了4个品牌的钢背的厚度都截然不同，那这个原因是什么？利和弊到底是什么？留言板等你来。